探案，被人称为神童。九岁就参加高考，十岁就上了大学。他的经历和普通的孩子又有什么不同呢？现状又是如何？本期最人物解读就为大家讲述河南神童张逸文的传奇人生。张逸文出生于河南商丘。提起我们的主人翁张逸文，我们就不得不提一提他的父亲张明涛。可以这样说，没有他的教育理念，张逸文也许就是一位普通的孩子。张明涛介绍过他自己的经历，他用了8年的时间读完了中小学的全部课程，随后考上北大，5年的硕博连读。之后他在外地当起了一名老师。女儿张逸文从4岁起就跟着父亲母亲在家读书学习，1年之中认识了2000多个汉字，在当地成为了远近闻名的小神童，亦或是家长们都有望子成龙望子成凤的心愿。几年前张明涛在商丘老家办了一个私塾，招了一些学生，根据孩子的情况学习课程。他们宣扬的理念是开开心心的学习，快快乐乐的长大，不用熬夜写作业，亦能轻松读大学。在这种的理念里，他们的女儿张逸文9岁就学完了高中的语文、英语、初中的数理化课程。2016年，张逸文参加了高考，他的出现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，他们纷纷关心这个年仅9岁的女孩能考取多少分，是否真是一个神童。高考的成绩很快出来，有记者第一时间就联系了张明涛，称女儿的成绩不是很理想，语文46分，数学31分，外语37分，综合58分，总计只有172分。第二年的张逸文被送去了复读机构，几个月后他参加了商丘工学院的单招考试。无疑1年的努力是有成效的，张逸文在2017年的高考中取得了352分，成功就读于商丘工学院。虽然只是一个专科，但是张明涛认为之后的机会还有很多，可以继续深造就读研究生。9岁的张逸文还是个孩子，所以他替他的女儿选择了学校，也选好了信息技术的专业。人民日报曾质疑过张明涛的教育方式，认为这种教育会害了张逸文，但张明涛却坚持认为10岁的女儿能考上大学，20岁的时候读个博士，最后专心的搞科研，可以轻轻松松的成为人生赢家。只是10岁的张逸文过早的失去了他的童年，他没有朋友，没有童年，不论是在他父亲的私塾里，还是在高考复读机构里，或是在商丘的专科学校里，他始终是一个人孤孤单单，和其他人没有共同语言。大家对于这个年幼的女孩想不到有什么相同的话题可以讨论，而张逸文因为缺少在校教育的经历，也不知道如何与大他许多的同学们相处，他只知道按着父亲布置好的人生一步一步地走下去。也许当他真正的长大之后，会想要脱离这种环境，做一个真正的自我。13岁的张逸文成功毕业于商丘工学院，他的成绩谈不上好，却也顺利地毕了业。毕业的他无法像个普通人一样出门工作，所以在父亲的安排下，他也成为了一名私塾老师，在父亲的私塾机构里拿着月薪2000的工资，教着一群年幼的孩子。也许过几年的张逸文会继续深造，但目前这样的结局让人唏嘘。也许张逸文真的是一个有天赋的孩子，只是拔苗助长的教育让他过早地经历了他原本不该经历的一切。如果他正常在校接受教育，过几年考上一个心仪的理想大学不是一件难事，他的人生会更加顺利。他在一路快进键中被父母推着走到今天，也在孤独叛逆中回到了原点。
有时候前进的路上慢一点也是一种幸福。对于这件事，大家有什么看法呢？